每天都要去慈悲啊，每天都要去慈悲，这不是花钱，跟钱没有关系，对不对？你有悲心，想到他们的痛苦，河流里面的、树下的、阴暗的，哎呀，可怜的众生啊！各位今天晚上回去厨房就要开始去念一下，哇，厨房你杀了多少鱼在那边啊，冰箱打开，殡仪馆，哇，喷一喷的 啊！所以呢，这餐桌是杀戮战场，那边吃啊喝啊，啊，嘴巴也要喷一喷，可怜呢、啊。啊，祸从口入啊，动物的坟墓啊，啊，希望这个嘴巴有悲心，不要再吃肉，好不好啊？那、啊、为什么要办在素食店？不是希望老板赚钱呢、啊，是希望你们吃素了。你不吃素，最后都要找宋医生呢、啊，开始医病了、啊，然后膝盖紧拍垮呢。啊，讲真话，不能吃肉，真的不能吃肉，啊。所以广清老和尚说：“假狼半斤，海狼背尿，你要割啊割啊，一下肝癌，一下割到没有肉。”我跟你讲，啊，相不相信？这个你要相信，100%佛讲的你要相信。佛陀说：“杀动物的、煮动物的、切动物的、吃动物的，通通下地狱。”相不相信？你要相信，不要下地狱哦。我们极乐世界再相见哦，啊，所以不要吃肉，不要吃肉，啊，改变命运最好的方法。